是明镜电视，我为大家主持明镜世界观节目，欢迎大家订阅支持明镜电视。今天我要为各位观众介绍这个东方航空公司这个出事的班机它的飞机残骸主要竟然在地表下20米，这是一个刚刚官方披露的讯息。第二个是俄乌冲突整整1个月中印这2个大国却破冰莫迪会访问中国，待会我们会跟各位介绍到底是怎么样促成2国关系可能和缓。第3个我们要提这个一个非常重要的人说到中俄关系无上限但有底线，等一下我们为各位观众揭秘这个到底是谁说的。那俄罗斯拒绝和五角大楼沟通另外我们还要为观众介绍习近平和韩国总统当选人尹喜悦将在本周之内会通话，这也是史无前例的。另外最后如果时间允许的话，我要为各位观众介绍一下新加坡今天宣布将大幅度的放宽疫情限制从4月1号开始起，旅客前往或出国前往新加坡的话，只要能够证明你有打疫苗，是联合国世界卫生组织允许承认的话，你就能够不用这个隔离直接进入新加坡。那在节目的开始之前，我们还是请导播放一下昨天这个在现场上面发现了第一个黑匣子的画面。导播请。各位观众刚刚看到的是昨天找到黑匣子的那一刻那各位观众也可以知道这个黑匣子，因为我看了很长的片子用这个很多的仪器去侦测，竟然都没有侦测到显示这个黑匣子严重的受损原来的一个发射器并不作用那现在还在继续的找第2个黑匣子那中国官方刚刚也发表在记者会上面表示已经基本确定了事故的主要的撞击地点飞机大部分的残骸集中在主要撞击点周围半径30米左右的核心区域内深度从地表向下延伸大约到20米之深那已经找到的主要残骸包括发动机部叶片及涡轮残件发动机吊架残件、左右侧水平尾翼残件、副翼自动驾驶作动器以及带有部分这个稍小翼的机翼残件另外还发现了驾驶舱内的机组逃生绳和机组手册残片以及部分的机组组件但是很遗憾的为了也保护这个乘客的这个隐私里面有提到就是有发现这个遗体的那个小片但是因为撞击太过剧烈现在还没有很完整的这个遗体出现另外这个调查人员仍在现场继续开展现场勘查以及重要残骸的取证工作，要为这个查明事故原因做好基础的工作。现在已经查到了这个遇难者的遗物有21件，那飞机残骸超过了183份快200份但是现在还是处于一个极度困难的拼图的状态因为实际上这个范围呢现在已经扩大了搜索范围了。那搜救人员呢在离事故核心现场约有10多公里的梧州市藤县另外一个区域发现了这个飞机的残骸碎片长度约1.3米最宽约10厘米那现在整个的事故核心区现在搜索的范围往东面向
外搜索，另外还有超过200多个旅客的家属已经被安排到现场去勘察。那截至今天早上8点，有总共56位的旅客家属，就乘客的家属，共计305人已经抵达现场。他们涉及到52个家庭。那东航在广西的梧州派遣了161名家属援助的工作人员，而且当地也派出了大量的专门的心理人员来配合对旅客家属展开这个合作跟安抚的跟沟通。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关心这个国际比较重要的局势。这个乌克兰危机以后难道中国跟印度迎来拓兵的契机了吗？那外电的今天就报道，中国外长王毅将在周五访问印度，讨论乌克兰局势下的中俄印三边关系。有媒体报道指出这位印度外交部长苏杰生访问北京进行更实质的会谈铺平了道路。那中印两国外长会面已经是2年以前的事情了。那因为今年是中国这个主办金砖4国会议的主办方那预料印度总理莫迪会参加峰会访问中国。那届时当然俄罗斯总统普京也会参加会谈。昨天我也向各位介绍过，美国提出要把俄罗斯排除在G20峰会之外遭到中国的反对。所以这次中国是举办金砖4国的这个主办方预料这一个中国会邀请普京，而且呢普京也可能把这一个能够参加金砖4国峰会作为一个外交突破的一个点。所以这次王毅如果真正像外电报道的这个成行访问了印度以后的话，那会产生一个令人意想不到的在乌克兰危机发生的这种中印关系缓和的这个效果。对不起，那路透社他今天就报道称这个印度官员透露王毅会在25号，也就是明天出访印度。那这个是中印2年前边界冲突关系恶化以来最高级别的中国官员到印度访问。那美国的 CBC 和许多的媒体也非常重视这一项报道。他们这个报道指出外交部长王毅出访印度是北京向新德里提议的。那双方会面的部分原因呢，是希望确保印度总理莫迪会亲自出席今年的金砖国家峰会。那印中关系因为乌克兰危机出现了一些微妙的转变。那俄罗斯入侵以来，中国和印度对不起都没有谴责这个俄罗斯入侵的行为。印度更是4方安全对话里面唯一一个没有谴责俄罗斯的国家。那本月初王毅在北京召开的这个两会记者会上面他也提到中印这2个亚洲最大国家应该互相帮助实现目标，而不是消耗对方的精力。那我为各位观众稍微讲一下那王毅现在是在这个首度的造访阿富汗他现已经会晤了塔利班的领导人那估计他到印度的机会是很大。那为什么在这个时刻这个王毅要去印度呢？当然金砖峰会是最重要的，但是我们也不能够这个忽视这个中国跟印度在这次乌克兰危机这个发生以后在很多国际议题上面，尤其是是否要谴责俄罗斯这个议题上面他的态度竟然是非常非常类似的，是非常类似的。那比如说这个在昨天联合国又提出了是由这个俄罗斯领衔提案的，它是讨论对于乌克兰的人道
援助啊，这个草案呢被这个压倒性的否决了，提赞成票的只有2个国家，一个是俄罗斯提案方，另外一个是中国，那其他的都否决啊。但是印度同样的这个弃权了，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在这次造成这么大的这个地缘政治结构的转变的时候啊，这个印度其实在跟他的老的盟友啊俄罗斯是站得比较近的，那也引起了美国的不满啊，所以美国总统拜登啊特别在前往参加北约峰会之前呢，抨击了印度，这个认为印度对不起，认为印度不够坚定，摇摇摆摆，所以这是王毅过去这个到印度去啊，那苏杰生如果再因为要安排这个莫迪到中国访问呢，那可见得双方的关系会因为这一次有所缓和。那为什么说印度愿意到这个跟中国缓和关系呢？原因也很简单因为印度感觉到了就是受到了美国的压力那印度希望能够这个以折扣价买俄罗斯的石油跟天然气，印度也不愿意放弃跟俄罗斯传统上的这种紧密的关系所以如果西方再继续的增加压力的话印度可能受不了，所以印度也对于在这个敏感的时刻，印度也会做出一些姿态，让西方呢有一点点就是感觉到不应该对他施加压力，那要怎么做呢？就是跟中国趋近。所以很逻辑的去分析的话，印度跟中国在这个领域上面可能关系缓和的这个几率相当的高。这也是呢我们在现阶段另外一个非常值得关注的重点那如果说王毅去了阿富汗，然后当然阿富汗问题王毅先去了这个巴基斯坦，然后再去了阿富汗。其实巴基斯坦、阿富汗、南亚这些议题呢，对印度来讲都是很关切的议题所以可以一揽子的全部加起来谈，包括如何中国跟印度印度王毅可以去知道第一手的了解就是印度到底是怎么样看，预备采取怎么样的立场在这个乌克兰局势恶化之下印度会怎么样维持跟俄罗斯的关系我相信这是中国也很希望了解的。所以中印这个关系缓和在这个当下竟然也是变成了一个地缘政治正在剧烈的转变，但中印关系因为俄罗斯的关系竟然有了一个回暖的一个契机那另外我一开始跟各位观众介绍的就是有一个很关键的人说中俄合作没有禁区但是有底线现在我揭开谜底，他就是中国驻美大使秦刚他在接受这个凤凰卫视采访的时候他表示这个中国这个知道中俄合作没有禁区但是有这个底线这个底线就是联合国宪章所确立的宗旨和原则是公认国际法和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也是中国和任何国家建立关系所追寻的行动指南那这个话被一些西方的媒体重视抓起来拿做一个报道的一个重点也是值得我们关心的就是秦刚他为什么会说中俄合作没有禁区但有底线呢？这一个其实也是表达出来，第一个他作为中国驻美大使，然后他前期他接受了这个美国电视的访问他也应该感受到来自美国跟欧洲西方这方面的压力。另外一个我们值得讨论的就是美国在拜登总统要去北约之前美国的这个商务部还有这个贸易代表都有一些喊话，
像商务部就特别的宣布恢复了352项中国输美产品的关税豁免。那这一个豁免呢，其实最重要的这个一些这个项目呢，我为大家讲一下。第一个是电动机等工业零组件，第二个是汽车部件，还有一些化学品，然后另外还有背包、自行车、吸尘器等消费的产品。所以我们要知道因为现在美国的这个通货膨胀相当的高，而美国现在做出这个动作就是要关税豁免其实也是间接的第一个为自己解决问题还要压抑通货膨胀。第二个也是间接的告诉中国就是如你要知道这个你的产品卖到欧洲、卖到美国还是大宗的，俄罗斯并不能完全的吸收你这些产品所以有这样的背景，那另外呢，美国贸易这个除了美国贸易代表署做出了这个决定以外另外这个美国商务部部长雷蒙多他也发出警告他说中国的半导体公司都要依靠美国的软件来制造芯片所以他们应该要遵循美国为俄罗斯所定下来的制裁如果美国发现中国的企业向俄罗斯出售芯片的话，那美国就会通过拒绝这些企业使用美国软件的方式来让他们彻底的关门那美国已经准备好这样做了，这个是一方面在商务部有这样的说法，另外一方面呢，这个贸易代表呢，为了美国本身的这个通货膨胀也在这一个比较敏感的当下宣布了这个关税的豁免。但是豁免当然中国是欢迎了，而且中国也呼吁要完全的取消这个关税。另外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中印这个中美的关系我们另外也关心美俄的关系，因为俄罗斯在日前宣布这个俄罗斯的跟美国的关系已经濒临破裂而且宣布驱逐这个，因为美国驱逐了俄罗斯的外交官，俄罗斯也跟进那今天华盛顿邮报今天也披露俄乌战争爆发至今美国国防部高层曾经好几次主动的跟俄罗斯官员联系，但是都没有获得回应那美国国防部发言人就表示从俄军入侵乌克兰以来美国国防部长 Austin 跟参谋联席会议主席米利两个人都曾试图跟俄国国防部长绍伊古跟武装部队参谋总长吉拉西莫夫通电话，但至今为止都遭到拒绝那美俄之间的关系恶化，那双方这个可能俄罗斯还提出警告可能这个断交，因为呢拜登总统除了说俄国总统普京是战犯以外而且美国也认定这个俄罗斯犯下了战争的罪行那另外呢，我们再来关心就是美国总统已经抵达到了欧洲参与这个北约特别的峰会。那美国它着眼的是能源的继续的加大制裁而且加大对于俄罗斯的制裁的程度那首先是跟这个欧洲的盟国一起商讨俄乌战争的最新的情况。那其中一个焦点就是呢，促使欧洲对俄罗斯的能源继续的进行制裁那北约的这个干事长斯托滕伯格也在发布声明表示这个北约将在乌克兰附近增加军力1倍，而且呢，北约还会帮助乌克兰准备应对来自俄罗斯部队可能的化学、生物甚至核武威胁这将是为期，因为今天刚好是这个俄乌发生战争1个月是2月24号发生，到今天3月24号已经整整满1个月了。
那这个是在1个月之前根本没有办法想象的发展。那另外呢，北约还公布了一个数据它这个根据北约的分析资料，就是估计有7000到15000的俄罗斯士兵在入侵乌克兰的过程中死亡。那我们刚刚介绍了好几组这个外交的关系，那中印是回到亚洲另外这个韩国新任的总统韩国以后在亚洲的走向也值得我们重视。所以呢，今天的新闻也传出来韩国的后任总统尹锡悦本周将跟习近平通电话，这个是韩国的官方的韩联社披露的。那这个将是习近平就任国家主席后首次跟韩国后任总统通电话。那韩国的后任总统发言人金恩惠就表示从以前的惯例来看中方通常在这个韩国的总统正式就职以后才会这个通话，所以这次通话也可以说是破例那习近平这次破例安排跟尹锡悦通话，可能是出自于朝鲜半岛的局势呢，还有中韩之间关系的考虑呢，但实际上也涉及到复杂的这个地缘政治的牵动。因为尹锡悦，我也为各位观众报道了，他是比较倾向于美日韩联盟的所以有观点也有指出有观点指出，尹锡悦可能会通过通话争取中韩关系赢得先机，为稳步推进朝鲜半岛的和平政策铺路那当然，今天最重要的一个新闻除了在朝鲜半岛，除了习近平要跟尹锡悦通话以外，还有就是北韩今天继续的导弹，那发射了一个据信是这个火星17号的洲际导弹，它是今天韩国的时间今天下午2点34分发射的。那这个导弹是比较特殊因为是洲际的导弹那它是最高可以射到6200公里那这一次的射程大概韩军估计是1080公里。那这一次的试射呢，是朝鲜从2017年那至今已经快2017年11月，已经快4年多了。那时隔4年4个月，发射最高级别性能的这个洲际弹道导弹，这也是我们关心在东北亚发生的一些变化。另外最后的时间呢，我为各位观众稍微介绍一下这个疫情那新加坡可以说是作为一个亚洲，也是一个指标性的国家，尤其在东南亚。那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今天特别的召开记者会宣布从下周开始会大幅度的放宽疫情限制措施那除了在新加坡国内的，它是这个比如说现在从下个礼拜2开始你出去，你只要在开放空间，你可以不用戴口罩，可是呢，你一进入室内，你要戴口罩。另外呢，原先5个人的群聚它现在可以改成就是10个人可以一起去就餐。对于学校，对于企业开始要回去完全的恢复正常那这些是在新加坡国内的，对于新加坡往外开放的话，那是幅度更大。从4月1号开始起基本上现在因为新加坡的这个讲法是这样子的，除了公布的限定的国家或地区以外那向全球开放。可是现在在新加坡的这个疫情防范里没有一个国家是被它列为黑名单的。所以也就是说，从4月1号开始，只要是你能够拿出你打了2个疫苗，而且是联合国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认可的话，你就可以进入新加坡，不用受到这个隔离这是最新的一个发展。那我也为各位介绍过，新加坡从6个月开始就开始推行与冠病共存的这个政策那他现在发现了，就是说前一阵子又到了一个高峰。那最近这
2个礼拜，他觉得这个高峰开始有往下降，而全民施打疫苗的这个比例呢，还是持续的增高所以他决定继续的往前走。但他这个措施虽然放宽，他还是要停看听那如果说万一放开以后呢，稍微的这个有这个疫情在升高的话，新加坡可能还会再收缩。这是他今天这个总理跟各种部长所向外释放出来的讯息那我们这次也可以感受到，如果对比的话，中国现在也传出来不一样的这个防疫措施那现在我今天看了一下外电这个让我感觉到这个也是很怎么讲，就是新冠轻症的患者让中国疲于应对有很多在中国得到这个轻症的病人他们希望能够去医院我觉得中国政府应该参考一些国家的做法，新加坡的做法是可以参考的。也就是说，这些如果觉得是非常轻症甚至无症状的话，就应该可以留在家里面自己料理那这样子会减少很多医疗的挤兑，因为现在呢，新冠轻症的患者如果大幅度的增加，要为他们制造方舱的话，势必会造成很多很多的不便而一些硬封城的措施会让很多的居民都感觉到不方便，何况对于这个经济上面的冲击那所以我们看新加坡的话，它也是慢慢一步一步的走到今天才能够实施这样的措施。而中国现在疫苗已经达到了新加坡6个月甚至6个月以前的水准了。所以呢，如果要像张文宏医生那样子的这个他很隐晦的说，我们采取一种不同的策略，精准防疫如果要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也能够考虑在一些轻症的患者不要去挤兑医疗这个措施也让这个经济能够平稳的运行减少更多的民怨是不是也可以参照这个不止新加坡，但是新加坡的一些经验是非常非常值得参照的。好了，今天非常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那我为各位观众介绍了这个今天东方航空公司事故最新的一些发展跟发现，而且最重要的是，在今天为各位观众介绍了主要的几组这个地缘政治、几组外交关系都是值得我们继续观察的。其中中印关系可能迎来一个破冰的机会里面涉及到中国、俄罗斯跟印度那这3方我刚刚已经跟各位解释了，印度在受到西方压力的这个时候他所采取的一个对自己最有利的措施就是跟中国趋近，所以他这样子能够两边的左右逢源我估计印度会采取一个缓和的态度。好了，非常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